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回家。本舞4个8拍4面墙，前奏4个8拍，左脚起步。现在跟大家分享12点钟方向第一节旁点旁恰恰，后交叉回来，面向10点半踢垫前交叉。第二节第一拍旁边打开，2加向右转退并，面对3点钟走。接下来前回退并前交叉。第3节面对3点钟旁向右转，面对6点钟，然后向右边做一个恰恰转180度，恰恰转回12点钟，退并进。第4节滑进进恰恰，前回，然后做一个恰恰转270度，3步各90度，恰恰转面对9点钟。第二次面对9点钟开始，我们数拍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加3、4、5、6、7加8、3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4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3次面对6点钟，我们口诀来带：旁点旁恰恰，后回踢垫前旁，转并走，前回退并前旁转，恰恰转，退并进，滑进恰恰，前回恰恰转。这首舞第4次面对3点钟，跳2个8拍要从头。我们现在走一遍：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加3、4、5、6、7加8。这时候面对6点钟要从头。以上分享，谢谢大家。